巴黎公车开在淹水的路上，想不到车厢内也跟着淹大水，乘客只好把脚抬高，镜头转到地下铁，雨水稀里哗啦地流进车站内，楼梯都变成了小瀑布。法国巴黎16号下班尖峰时间突然下起暴雨，由于一个小时内就降下了相当于往年八月一个月的雨量，造成许多地铁站被淹没，只好暂时关闭，路上交通也一度瘫痪。法国气象局还表示，大雨让塞纳河的水位一口气上升了35公分。此外，巴黎16号也刮起狂风，埃菲尔铁塔顶部甚至测到每小时破百公里的风速。这场大雨前，法国才刚经历长达数周的热浪，全国大部分地区陷入干旱，不但河流干涸，还有数十个村庄因此没了自来水。东森新闻国际中心综合报道。